说到今天这个花呢，国人是比较有情怀的，就梅花。这个臭宝说闷根了，浆苗了。很多臭宝喜欢养梅花的，总也养不好。你一定要知道一句诗说得很好：梅花香自苦寒来。如果说你那里没有冬天，梅花其实还有点不适应呢，你懂我的意思吗？很多话说老阿姨，我这个梅花究竟怎么样？首先第一点，我跟大家伙说，光照，它不怕冷，它也不怕热，它就怕没光。一说这个话，有人说闷根了、浆苗了，我多多少少都猜到了，90%以上都是因为光照不够。这个花友看样子很爱惜。以这个苗子来看的话呢，有点像古里红，枝干长出来两三个叶子，花苞就自行脱落了。那现在整个树干都有点抽巴了，就是缺光啊，感觉，然后都脱水了。有话说能活吗？这种一般来说呢是没什么大问题的，活应该是能活的。我去年的时候给花友们救活了好多盆梅花，基本上就是成功率在90%以上。不过咱们还是尽人事听天命啊。这个花友也碰巧了，这个花盆是前两天花友寄过来的。当时嫌它那个花盆大，这回呢又能用上了。首先呢要保证盆底的一个排水透气性哈。那我就直接用发酵的这个松林树皮给它垫一层。保证排水透气性。再来点火山岩。因为这个花盆比较深，所以说呢老花医采取了这种方式和方法。花友们看得来，如果说你也是碰到我类似的那种情况呢，就可以把花盆下面垫一些个透水层，尤其是花友们用的很深的那种花盆。土的话呢，就老花医的通用配方土就完全 OK 的，完全 hold 得住。加入一层。关于寄养要再给花友们说一遍啊，就是养死了不赔啊，老花医是不要钱的，寄养是不收费的，养死不赔，快递费自己出。如果能接受的话，老花医就会尽量的把毕生所学全部教给大家。如果不能接受的话，老花医也没有办法。我可以去免费，但是你不能反向收我的费，对不对，花友？那不要埋得太深啊，因为我这个我感觉还是有一点点深，所以说我就取出来一小部分。那老花医的土呢，优点就是爱发根，但是缺点呢，有的话说固定性太差了，还有一个就保水性太好了，所以说呢我下面垫了这么厚的透水层，它就相当于用这么深的花盆去种的。再说了，这位花友的这个花盆呢，透气性很哇塞的，固定性如果说花友们嫌特别差的话呢，还可以再用一些火山岩来铺面，就这样，上面再铺一层火山岩，厚厚的来一层，这样不就 OK 了吗？美观度达到了，固定性也有了，是吧？透气性也有了，接下来呢就浇水，这边水是必须要浇的，花友，咱们直接往水里面加入恶霉灵还有生根液，说白了就是杀菌的同时呢再让它发根。因为水比较紧缺啊，我就给大家演示一下，大概的来一点生根液，来一点杀菌剂，搅拌均匀。这边水要浇透的，花友们，因为目前我手上的水比较紧缺，我就给大家做了个实验，就大家浇水尽量的给它浇透哈，就用那种药水给它浇一下。好了之后呢，光照可以给这个枝干上面，可以你看它这个已经干的有点皱纹了，可以经常性的往上面去喷一喷水。如果说花友们遇到这种情况，可以去做一下喷水保湿嘛。这个呢之后我会放到前面棚里面去的，好吧，在这个棚里面的光照不够，我只能放到前面那个棚里面。梅花呢，你要想让它二度开花，我再跟花友们叨叨一嘴，就是说你尽量的还是得让它过冬。梅花香自苦寒来，在南方不开花很难开，可能在云南啊，部分比较冷一点的地区也可以去让它开花，但两广地区就够呛了。有的话说那我怎么办，你可以买一些那种鲜切花，就是买一些那种枝条，可以去插水瓶里边那种，你就为了赏梅花不是。也可以怎么着呢，也可以冬天的时候你寄给我，我帮你养着，到时候养好了我再给你寄回。明白了吗？好了，觉得不错的话记得点个关注，一篇关于梅花的一个养护，希望能帮助到大家。觉得不错记得点个关注，我是老花医，养花最专业，白了臭宝。嗨嘿嘿嘿嘿。